那今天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比如说3017的这个旗宏，因为他们同样都是散热族群啊。你看旗宏又创那个历史新高了，还有这个3324的双红，今天股价表现也不错，还有这个3483的这个励志啊，也都是散热股票，也都创了历史新高。所以回头来看一下2421的建准，我认为这边来讲的话，位阶相对低，还在月线附近，同样都是散热族群，以及这个受惠到 AI 后面的这些行情跟这个营收啊，所以我认为这边来讲的话，月线有机会是先蹲后跳。好，有机会是先蹲后跳了，月线这边喷出去了哦。大局大利多，好不好？哦，这个很重要啊！财神爷我都亲自降临了，是不是？玉凯老师唱歌，然后歌神神，刘星宇买这套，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。疯狂故事福利社提前告诉你，股价二月一周创高，抢先报，开始抢答。疯狂故事福利社，你的财富 fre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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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free， 好厉害哦 ！OK。想要更好的生活，该如何财富自由？谁能快点告诉我？原地踏步又让机会错过，怎么踏步感觉好像盯着我？最高杀低的经验真的痛，培养纪律，掌握趋势 ，My God！ 我好开心，我看多看空，春夏秋冬都有人陪在你左右。买就喷，买就套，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。疯狂故事福利社，提前告诉你。最最高，杀最低，先有改掉这坏毛病。疯狂故事福利社，买财富 free free free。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，让你的财富 free free free。